我都看过了，输也会挨打，赢也会挨打，我不能接受你被打。你是因为担心我才反对，是这样吗？艾罗姐，你怎么还在东万哥身边打转？你以为东万是你寄放的酒吗？你以为每次抛弃他之后又回来，他就会接受你吗？对，我觉得他会接受我。哥哥，周一至周五晚间11点，青森森之王，算作吧，我的人生 ，fighting。